好，每日一根的小世界又来了。韩国演艺圈有不少热爱健身的男明星，除了众所皆知的金钟国外，也不乏男演员与男偶像非常热爱运动。与软萌秀气的容貌相反，他们的身材都一级棒，简直就是隐藏在清秀脸蛋下的健硕身材。那么这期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娱乐圈里到底有哪些脸蛋和身材完全是两种氛围的男明星吧。一、宋江。宋江今年在《无法抗拒的他》一剧饰演来者不拒的渣男。사탕이무슨맛이냐고물어보는예쁜여자가많이쳐다보길래帅气的外表加上不经意的贴心，让很多人都说好想被他扎。在与韩素汐的亲密戏中，就让许多人见识到他健壮的身材。现实中的宋江热爱健身，曾经被经纪公司勒令不准再练，觉得他练得太大只会跟外貌反差过大不好看。然而近期照片一出，更是让许多粉丝表示希望他不要再练了，但也有人想说很想被他举起来。据悉前段时间有韩国网友分享自己在健身房巧遇运动的宋江，将照片放在社交软体后，许多人都被宋江的身材吓了一跳。其实我第一眼看到照片的时候还以为是金钟国。二、倪坤。去年回归的野兽偶像男团 2PM， 虽然每个团员的身材都是野兽派的，但拥有华裔和泰国混血的倪坤长相较为柔和可爱。因为从小多在国外生活，所以倪坤也尝试过许多不同的户外运动，看得出来身材练得不错。三、朴救国。号称 BTS 黄金忙内的救国，平时就非常喜欢健身，与刚出道时稚气的模样相比，会发现救国整个大了一号。在实境节目 In the Soup 2中，常常可以看到他运动健身以及与爱狗在草地上奔跑的画面。四、李钟硕。担纲过不少韩剧男主角的李钟硕，在许多戏剧中展示过身材。虽然他曾表示自己不喜欢户外运动，但随着演艺重心由模特转至演员后，为了配合演戏需求开始锻炼身体。秘密花园时期到近期的罗曼史别册，都能看出他的身材真的变壮不少。光是无袖上衣，那结实的手臂的线条就足以看出他的壮硕。五、丁海寅。今年在 DP 逃兵追击令中展现精湛演技的丁海寅，平时只要把刘海放下来，给人整体的感觉是比较柔和可爱的，完全就是可爱的年下小奶狗类型。但他的手臂和身形很明显都是比较精壮的，此前也是在韩剧中大陆完美身材。哇，몸좋네요。경찰들다이정도는됩니다。六、李朱赫。BigBang 队长 GD 的至亲好友李朱赫跟李钟硕一样，由模特转型演员。李朱赫高挑的身材跟较为阴柔冰冷的外表，其实你很难想象他有一身精壮的肌肉。以前在 GD 演唱会的时候，李朱赫长相很精致又高瘦，完全想象不到现在会练得这么壮。七、蔡钟协。蔡钟协今年在《无法抗拒的他》饰演与宋江形象相反的痴情男二。그러게같이계속봤으면좋았을텐데。随后又再来《魔女食堂》版演出守护女主的李吉勇，可爱温暖的疗愈笑容迷倒一票姐姐粉。温顺乖巧的容貌下，其实也有结实的身躯。八、宋仲基。宋仲基在《黑道律师文森佐》里饰演才智双全的男主角，凭借精湛的演技，让这部剧成了今年讨论度极高的一部片。拥有一张童颜的宋仲基，可爱的外表下有不错的身材，在《太阳的后裔》里有他锻炼的片段。直至那时，大家才知道原来他如此精壮。其实宋仲基小时候是一位滑冰选手，但是后来因为受伤而放弃。九、李准基。今年39岁的李准基拥有一张不老童颜，即使穿上校服也没有违和感。出道时给人一种阴柔带点坏坏形象的他，随着演出的戏剧增多，身材越来越结实。在《无法律师》中，因为与徐瑞芝的亲密戏，才发现原来李准基其实线条很漂亮。接着在《恶之花》里穿着合身短袖，今时的好身材一览无遗。十、玉泽演。186厘米身高的玉泽演拥有着一张人畜无害的少年脸，但谁曾想这张少年感满满的脸下却拥有着厚实的胸肌与手臂，也因此他更被称为肩霸。尤其又以玉泽演最为让人惊叹的他的好身材。2年前当兵的时候，玉泽演被拍到穿上军服，胸肌与肩膀极厚实，粉丝大呼如果现实版的柳大卫应该就是玉泽演这一块。此前他上节目时谈到，其实那时候的体重飙到99公斤，将近破百，但因为都是肌肉，所以看起来没有太胖，反而很厚实。十一、明豪。话说这个视频还有人没看过，精壮身材也是在韩网瞬间引发热议。
花美男的脸再配上充满男人味的腹肌，这反差感简直让人欲罢不能。拥有精致帅气脸庞的他，出道就受到了很多人的关注，被称为天使的面孔、魔鬼的身材的男人。明豪的腹肌在圈内也是非常出名的，被人们称为名品肌肉。同公司的前辈少女时代成员 Tiffany 更是在韩国综艺节目上称赞过明豪的腹肌，称他的腹肌真的很漂亮。十二，李东海。话说你印象中的李东海是不是这样的？这样的，完全就是清秀的 SM 标准花美男。最最关键的是，东海一直都是美男子的存在。高挺的鼻梁让他的五官看着非常立体，而且这么多年来他的颜值都没怎么变过。然而事实上，李东海已经长成了这个样子。此前东海也是罕见的半裸出镜，大秀自己用汗水换来的好身材。看到自己爱豆的美好肉体，粉丝们也是不淡定了。从照片中可以看出，少年脸的李东海却拥有着壮硕的身材，尤其是他的粗壮手臂，给人一种结实有力的既视感。十三，李俊昊。入坑俊昊真的是只有零次和无数次，粉丝都说俊昊是 Fox 狐狸，但要我说完全就是股王。乍看不惊艳，但只要入坑，绝对是让人在坑底躺平的节奏，不他。只因这歌太有魅力了，明明就是阳光少年系的长相，但只要登上舞台，就散发着该死的迷人魅力。最最最关键的是，武力俊昊身材也是一级棒，八块腹肌超精实，不止在舞台上有露出好身材的画面，就连在热播影视剧《衣袖红香边》里也有少年脸加满级身材，谁能不沦陷？十四，元虎。曾是 Monster X 成员之一的元虎，也是野兽级偶像的最强代表之一。皮肤白皙、长相可爱的他被称为肌肉兔子，最一开始是想当演员，之后当练习生，并透过 Starship 的练习生生存节目 Number Mercy 出道，成为了 Monster X 的一员。其实从小元虎的身体不好，曾经是个干瘪的清瘦少年，透过健身运动才成为了现在精壮身材。一般韩国偶像最多的就是练出结实的腹肌与手臂，而元虎从 Monster X 退出后，之后重新出发，以歌手与制作人身份活动。十五， Infinite 陈烈。没曾想到曾经是纸片人少年的 Infinite 成员李陈烈，在当兵期间就把自己练壮，前年十月退伍后更加积极健身。去年六月迎接 Infinite 成军十一周年的时候，陈烈在自己的 Instagram 中晒出健身有成的照片，块块分明的洗衣板腹肌与倒三角背肌，媲美健身先生的好身材让粉丝惊呼，曾经的少年已经变成男人了。十六，朴叙俊。朴叙俊在恐怖电影《驱魔使者》曾经露出健壮的上半身，一身养眼的肌肉真的让女粉丝全都心花怒放。另外在韩剧《三流之路》也有紧紧围着浴巾的情感画面，毫不吝啬地与粉丝分享他的肌肉。朴叙俊对于自己的身材管理相当严格，近年苦心练出的精壮好身材，偶尔还会特定增肌，让角色看起来更有气势。相信铁粉们应该都有发现，朴叙俊几乎在每一部作品当中都有展露魔性肌肉吧。十七，安普贤。安普贤在入行之前是一位拳击选手，也曾担任过模特。梨泰院 Class 反派角色爆红之后，完美六块腹肌和二头肌总是能引发外界惊叹，完美的身材让他人气直升，屡次登上杂志封面。过去在《太阳的后裔》中扮演军人，还有他的私生活中扮演朴敏英的柔道教练弟弟，也都有为展现好身材。安普贤下半年戏剧作品爆发，与金高银合演的柔美的细胞小将开播广受好评，与韩素汐的复仇爽剧《以武之名》更是引爆戏迷期待。而安普贤这个名字已经和肌肉画上了等号，精壮大胸肌还有性感人鱼线真的是让人看得目不转睛呀。其实韩国演艺圈还有不少这样的男星，这里只是列举了几个看韩剧或韩国综艺节目时有明显感受到差异的代表，这里真的认为他们现在的身材刚刚好，真的不要再练壮了。近期在《欢迎来到王之国》中饰演傲娇本部长巨人的李俊昊，凭借这部爱情喜剧又成为话题中心。故事围绕着一家名叫王者的酒店展开。作为一家顶级酒店，王者一直是很多职工心驰神往的地方。女主天四郎就是那个被选中的幸运。按照她的资历本来是没办法进入王者酒店的，但因为书面审核出现纰漏，让她得到了面试的机会。面试时又因为始终保持着自信的微笑，给面试官留下了不错的印象，就被留了下来。毕竟对于服务行业来说，保持微笑才能让客人如沐春风。看到这儿，男主的身份也不难猜，都说设定土了，那按照套路男主必然要和这家酒店挂钩。是的，他就是酒店的继承人之一，集团的公子歌剧人。一登场就大杀四方，直接将直升机开到公司上空，然后跳伞下来上班。
就是说论内卷还得看韩国霸总。而接下来的剧情走向也很明显了，一个是高高在上的大总裁，一个是勤勤恳恳小员工，身份悬殊的两人将在王者酒店里开展一段浪漫的罗曼史。不得不说，导演是很懂观众心思的，为了展现两位主角的神颜，动不动就来个慢动作特写，让粉丝们全方位多角度感受颜值暴击。而 CP 粉的需求也一一满足，两个人主打的就是一个甜，意外拥抱，深情对视，各种令人心跳加速小鹿乱撞的肢体接触通通安排上。李俊昊出道至今15年，一路走来相当努力才能成就现在的地位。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位努力的小哥哥吧。2006年，李俊昊参加了 JYP 娱乐公司举办的选秀节目 Superstar Survival， 最终以6500:1夺得冠军，成为旗下练习生。2008年以组合下午2点出道，在队内是主唱、领舞和特技担当。不难看出李俊昊的长相非常之顽皮，有着可爱的单眼皮和笑脸。当时他也因与 Rain 外貌相似，获得了小 Rain 的称号。初出道的下午2点以强有力的舞蹈混合武术元素，加上粗犷的舞台表演，而有了野兽偶像的称号。出道同年便获得第5届亚洲音乐节的最佳新艺人奖及亚洲新人赏。而李俊昊曾在练习特技的过程中有接收到严重的事故，自此开始就暂停特技表演，团体的舞蹈也因此比以前要温和许多。在2015年的 DMC K-POP Super Concert， 李俊昊表演着当时发的新歌 My House， 摆着诱人致命的性感舞步的个人直拍影片被粉丝上传到 YouTube 上。就在李俊昊服兵役期间，这条影片突然迅速增厚，让他不断得到了我们家俊昊的别称，也又让李俊昊得到了相当大的人气。同时是2015年发布的音乐成功在2020年逆袭。2021年，李俊昊退伍后与团体新歌 Make It 回归乐坛。根据韩国论坛的 Saiku 整理了2021年 K-POP 男偶像个人直拍点阅历，李俊昊在新歌的宣传舞台中除下眼镜一幕，成为男偶像个人直拍第一位。除此之外，李俊昊的演艺事业也蒸蒸日上。2012年，李俊昊首次挑战大荧幕，搭档薛景求、郑宇盛、韩孝周等实力派演员演出间谍任务，最终取得550万人入场观看，并获邀参加多伦多国际电影节。2015年，李俊昊搭档金宇彬及江河娜主演喜剧片《20行不行》，首次主演了边打工边准备高考的冬雨，展现了20代青春的面貌，获得了很高的人气。电影在上一首歌周末录得110万人次观看记录，成为该周票房冠军。之后更在南美洲25个电影院上映，同时也在亚洲各国上映，包括日本、新加坡、马来西亚及越南。随后参加电影《侠女》《刀之记忆》，解锁了古装历史剧题材。李俊昊饰演的怀之野心的武士，眼神戏和刀法都很出彩。记录出道后，2016年，李俊昊通过 TVN 电视剧记忆进入电视剧记忆进入电视剧板块。很快他便意识到了他的人生作品不再是偶像，而是作为演员李俊昊被观众们记住的作品，就是电视剧《荆轲长》。在2017年时，李俊昊出演了办公室喜剧《荆轲长》徐律一角，饰演一位出身寒门却雄心勃勃、渴望权力、性格却傲娇的理事长。在剧中与由南宫珉饰演的荆轲长在职场上针锋相对，成为看点之一。在不足的制作费下，加上同时段是由林爱回归作品《诗人堂》，使荆轲长曾经不被看好，但每位演员努力轻松搞笑的剧情、职场斗争的台词成为金句，剧集成为当年口碑收视最好的电视剧。剧中反派的李俊昊凭着剧集获得2017年 KBS 演技大赏、中篇电视剧部门男子优秀演技奖，以及与剧中的荆轲长南宫珉默契互动，更夺下当年最佳情侣奖。2018年， SBS 油腻的 Melo 饰演天才中料厨师许峰，与张赫成为双男主，是一部幽默搞笑的美食爱情喜剧。之后李俊昊片约不断主演了电视剧《只是相爱的关系》，饰演梦想成为一名足球选手但误入歧途的青年，还有《自白》中的律师角色崔道贤。这次他不仅仅展现更出色的演技，更多的是让人看见他的成长和内敛，和实力派前辈刘在明的合作也相当完美。而在之后的电影《朝鲜画面男》中饰演男妓生许氏，剧情搞笑又虐心，朝鲜第一男妓的设定也让人相当好奇。李俊昊能把不同角色顺利的消化，因此剧集都获得了不错的成绩。2021年，李俊昊退伍后出演宫廷剧《衣袖红镶边》，以李算一角回归电视荧幕。此剧改编自江敏江的同名小说，讲述了为了守护自己幸福生活的宫女与一位将国家置于爱情之上的帝王正祖之间凄美的宫廷爱情剧。戏中的李俊昊以极具层次细腻的演技完美演绎君王的深情和孤独，
李俊昊饰演成年型人物李算，从挨打的世子到独当一面的君王，要在各种感情和变故中撑起自己的江山，同时经营好自己的后宫。当李算失去了挚爱的承德人和年幼的孩子，经历孤独的王者后半生，他变了，从容易冲动容易痛苦的李算变成了宠辱不惊的老年李算，蓄起胡须，眼神坚毅，偶尔的才会想起过去和深爱的人，陷入无尽的孤独。李俊昊像一代帝王李算演出了原型感，让人从他的表演中感受到一个君王的高高在上的感受，一个君王透骨的孤独。当李算一个人拿起承德人的遗物，对着承德人生前的衣服哭起来的时候，作为观众会因为一个男演员的眼泪而泪目心痛，流泪不止。男人的孤独在李俊昊的演绎下那么清楚，那么可怜。主演们精湛的演技，基于历史的细节以及镜头运用的美学，都是该剧集播出期间收视节节上升，同时蝉联韩国电视剧话题排行榜连续八周冠军。这部电视剧更是李俊昊一举拿下今年的百想视帝。俨然生涯九年爱豆组合出道，却始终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以爱豆成员身份自我介绍，不仅牢牢抓住了爱豆下午两点粉丝的心，也赢得了一众电视剧观众的新粉丝。而作为爱豆，李俊昊的自我管理让人感到十分佩服。在综艺《我独自生活》中，李俊昊透露自己并不是天生的易瘦体质，在服兵役期间也曾暴增16公斤，体重一度达到了86公斤，退役后又是靠自我管理瘦了下来。为了保持身材，一整年都吃鸡胸肉和红薯，自控能力让人觉得非常不可思议。最高的记录是在一段时间内成功瘦身16公斤，只为了作品里面一个露腹肌的镜头。日复一日的高强度健身，控制日常饮食，才有30多岁依旧能打的爱豆。因为条件除了自己非常严格之外，李俊昊对粉丝也是如此。粉丝们在 ins 上晒出一些诱人的美食时，李俊昊就表示这些都是高油高脂肪的东西，起码要做10个小时的有氧运动才能消耗点，直接劝自己的粉丝们去做运动。李俊昊不是花架子，不只是只有一张俊俏的脸，还有作为艺人作为演员的努力，为了一个腹肌镜头，李俊昊就能苦练大半年。那么年轻不仅能管理好自己的身材，还不耽误演技输出，这样的艺人怎么可能不受欢迎，又怎么可能不火？即使爱豆也是演员的李俊昊，如今在歌谣界、综艺界、影视界等多个领域并行活动中，在不同领域展现着多样的魅力，圈粉无数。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如果喜欢小师姐的视频，可以点击订阅关注。喜欢谁就告诉小师姐，傲小师姐会每天给大家更新最新资讯。